在这样的一个状况，我们要去松动人家的价值，哦，我们必须要靠什么，哦，要去改变他的价值其实很难啊，哦，那我一个朋友就是吴乐天，哦，他就有一天丢给我一个 YouTube 的影片，哦，他是什么，他是伦敦地铁嘛，哦，那地铁站呢，我们出地铁都走那个电扶梯就上楼去了，不会有人走楼梯，哦，不会有人走楼梯，那会走楼梯的顶多是下楼的人，哦，这样的习惯我相信在台北的捷运站大部分人家也是走电扶梯上去，然后他在想说，哦，我怎么样去改变人他的既有的行为，哦，那就有一群广告公司的人就是在楼梯呢铺上的键盘，然后走上去的时候会有哆瑞咪嗦，然后呢那些出地铁的人就开始走的时候就发现，哎，很有趣，然后经过了三天的时候他们统计，哦，原本100个人要走电扶梯的人居然有90个人转变来走楼梯，同样的，哦，当我们要谈的是价值的转变跟塑造的时候，当然老师有提到猴子在玩石头的故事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怎么样激起这个有趣？玩石头要有趣啊，不是吗？你连玩这个石头你都不能让它玩得有趣，你怎么把它的这个石头传递出去？这个石头可能就是钻石，钻石难道不是石头吗？但是它玩得有趣耶。好，那因为素心有来，我就跟他讲说怎么样把反核玩得有趣，哦，因为为什么每次要上街头人来的不是很多，或者是他没有办法牵动说大家登到一呼好像揭竿起义没有办法出来，我们必须要让他感觉有趣，哦，那我就想到说随便想说我认为今年最成功的社会运动是哪一件，今年哦最成功的社会运动就是101打上的这个反核人头的那一件，太成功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呢这跟下棋一样，下棋你要怎么会赢？当你每一步棋都告诉人家的时候你可能会赢吗？不可能。你今天要做的这个社会运动就是你在做什么，不知道你在哪里，你什么时候打的不知道，你是谁你也不知道，他下一步要干什么也不知道，这才可怕，你才有办法挑战他，哦，所以我就说，哦，那反核当然我们也可以让他有趣啊，哦，我就说素心你有几个反核的核废料的罐头，他说有几百个，你马上寄来台中，我说我们来做一个有趣的寻宝比赛，我就发一个寻宝地图，两个人一组，哦，然后要去寻宝这个什么核废料的罐头，然后里面有积分卡，哦，然后你可以回来活动的现场可以换奖品或抽奖，哦，为什么要两个人一组？因为3个人就集会游行了嘛，哈，哦，好，哦，那个积分最高的那个罐头要放哪里呢？就放市长室，哦，没有啊，这开玩笑的了，哈，哦，就说你要去拿到那个积分罐头，你必须要躲过警卫，然后慢慢的潜伏到市长室扶着墙的桌子底下拿到，这可能是10000分。这个其实是一个，哦，我的一个好玩的地方，但是只是开个玩笑说可能会放市长室，但是我要想的是说。如果我的游戏是在星光三月，在市政府，在这个百货公司的周边，哦，那这个游戏如果吸引了100个、200个人来参加，这个游戏我们要参加游戏，我们都有裁判的哦。然后你要游戏的人都要背上，你去参加路跑要不要背号码牌？所以他们都要背号码牌，后面还有号码的，要去寻宝比赛的，那这号码牌一定还有一个。logo 或者是一个标语，哦，就是飞和家园保平安嘛，就是你们的红包袋嘛，哦，这是只是一个构想。那我想说是不是能够用一些活动的方式然后去刺激，就好像走楼梯，就好像猴子在玩石头，就好像我们在操作的时候能不能够，哦，能不能够像那个反核的人头一样，我们能不能够做的很多的事情，哦，具有一些影响或是延伸的东西，然后能够松动原本的人，他不是这样的价值来接受这个价值，这个才是我想要做的事情。就好像我想要做的是，原本不想走电扶梯的他来走楼梯，原本他是支持经济发展，或者是他不是重视环境的他来保护环境，我要做的是这个。
好，所以我在这两年呢，我都尽可能的接触什么，尽可能的接触不是环保团体的团体。好，那这是我今天晚上就是跟大家分享，然后如果这几天如果还有一些时间，我们再怎么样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